你就是顾家管家说的贺锦熙吧？真是百闻不如一见。你看起来不怎么样啊。现在我倒是放心了。南宫琉璃是吧？外表并不代表一切。胸大无脑的花瓶顾大少爷身边应该不会缺吧？要论胸呢，我是比你大了一些，不过论智商，我也不一定比你差哦。只要顾大少不瞎，我相信你一定没机会的。哼，这么自信啊！希望你能笑到最后。那我们拭目以待喽。两位小姐，请跟我进来吧。